家好，这里是从 A 到 Z 知名护肤品牌明星产品大揭底啊！我是28的妮娜姐姐，我是28的渣哥啊，渣哥就是今儿录的嘴都瓢了。今天真的拍了好多。那个今天呢，给大家说这个欧打头的一个日系牌子，也是这一两年真的是用的飞起的一个年轻人的品牌啊，奥密斯。我几乎每天都能在99块9、98的报告里看到这个牌子的产品，这个大有这个后来居上的这个态势啊，因为奥密斯这个牌子其实属于宝拉这个集团的，它也是宝拉的，对 ，Paula 就是这个对 Paula， 它集团的全名就叫宝拉奥密斯。OK 啊，那品牌设立初衷是什么呢？就是在80年代的时候，大家还比较相信这个油分对于保持脸上的这个水分是比较有益的，但是呢，他们就提出油分过多的话导致氧化。时间久了，对你的这个皮肤的肤色呀、肤质啊会有不好的影响，暗黄啊、长痘并且呢，他们认为这个人的面部有很多这个酵素，然后呢，你要让这些酵素发生作用，必须要在水的环境里才可以。所以说，他们其实第一个在日本提出了这种无油分的这个概念。他家提的呀，就是你知道每家都得提点自己的东西嘛，所以说今天给大家按整系列来说一说，好好说说啊，看看这个牌子它到底怎么回事。我呢就先从贵的往下说，好吧？先说这优焕白这个系列啊，这用的多，对，它也是优系列的。那么这个主要产品是有4个，那么好处呢就是说这个系列呢都是无酒精的，没有乙醇，对，没有乙醇，这个是一个好的事情。然后呢也都是没有香精的啊，无酒精无香精。对，那么这个是它一个比较加分的地方。那么美白靠的是什么呢？靠的是这个熊果苷的这个成分。日本人喜欢用这个。对，因为呢这个系列呢在整个系列里面是相对来说比较高的那个，所以呢它里面多少还给你加点伊克多因这个东西。伊克多因有什么？伊克多因以前我们好像给大家简单的提过，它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专利成分，主要是用于防止老化，然后对肌肤有一些修复的作用。它也是抗衰的。哎，对，但是呢它搁的都不多啊，它的这个全名叫4氢甲基嘧啶氢酸啊，这玩意儿。哎，对，是这个。像精华水呢，都是刚才说的这几个特点啊，无酒精、无香精、不致痘啊，还不错。保湿乳稍微次点意思，防晒剂用的就比较刺激了，所以说你就不好说。然后保湿乳还放了防晒剂，那就白天使呗。对，然后呢，防晒剂，然后还有防腐剂，都挺刺激。然后呢，它好处就是没有酒精，没有香精，但是它治痘，所以说你要长痘期间也别用。避开它。对。洁面呢是一个无泡的一个洁面，它是合成脂的一个东西，其实比较像一个卸妆或者是给极干的肤质用的，它也没有香精，大家就是乳化完全以后大量的水把它冲下去，然后呢有个夜间精华露也是一个毛病，防腐剂用的比较刺激，虽然没有酒精，也没有香精，也不致痘，所以说它还是只能是耐受品，耐受用，就真的是你要打开看才知道。不是说包装简单、看起来温和的东西，你敏感肌就能用，好吗？熊果苷这种东西，其实本身它的美白的功效肯定是不如维 C 衍生物啊，或者一些高浓度的维他的东西，就是能使，但是它确实比较温和。你要坚持使一段时间，才会有一些比较调理。对对，然后悠悠这个系列。悠悠这巨多无比，每天都看见好几遍，用的非常多。你像首先说精华水啊，也是。没有酒精，但是有刺激的防腐剂，虽然不致痘，所以说你说就是加分项跟减分项很不能让它抵消，没有完美的生活。对，然后悠悠系列呢，因为侧重主要是基础保湿，所以说这个系列呢，主要就是这个糖基海藻糖复配一些酵母提取物，那这也没什么新鲜的呀。对，然后其他就是一些7、8、8正常的防腐保湿的一些东西，透明质酸钠呀什么这些它都放。然后像那种优液修护霜是个晚霜哈，里也是防腐剂特别高，里面还搁了滑石粉，虽然没有酒精、没有香精、不致痘，哎，耐受皮来用。里面呢也是刚才妮娜说这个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呢主要好在哪儿呢？酵母提取物稍微给你多搁点，有一些促肾啊，哎对，然后放点蜂蜜，哈尼，对哈尼，所以比较奇怪。洁面呢，它也是个啫喱，也是一个合成脂的一个东西，它其实是个卸妆所以说防腐剂也比较次，而且还治痘，大家乳化完全以后大量冲洗啊。对，保湿乳呢是一个带防晒功能的，他家保湿乳怎么都带点防晒？对，然后呢，日间保湿乳。对，然后里面有点2氧化钛所以有点羞涩比较低，哎，对，也放点伊克多因酵母是走这挂的。
然后呢，但是也是老毛病，防腐剂特别刺激。我发现他们家防腐体系做的都不咋地，便宜，真的是。你像精华面膜，也是一个毛病啊，防腐剂非常刺激，虽然没有酒精也不致痘，然后就是糖泥海藻糖加酵母加这些东西，然后放点比较新的保湿剂，就这个东西。耐受皮我们可以试一试，耐受皮可以试。然后呢，他家炒比较火的是那个优漾那个基底液，经常好多人说什么能取代小黑瓶什么的。我跟大家说这没这事儿啊，因为它放太多想取代小黑瓶了。它不是用的2类酵母的那个技术，它就是用的乳酸杆菌。大家用乳酸杆菌的产品太多了，也便宜，对吗？然后里面又给你放点什么糖原呀、什么人参根呀、什么卵磷脂啊、精氨酸呀，一些常见的日系配方的一些东西。所以说大家别想啊，不是小黑瓶的平替，不是一个东西。但是整体上来讲，看成分还凑合，但是也是防腐剂刺激，所以就是耐受皮用用就得了，好吧？对，然后走到就是这个水原力这个系列了，水原力也用的非常多，就是它这个系列稍好点什么呢？就是防腐剂稍微好一点，稍微温和点。这个系列呢，其实也别的也干不了啥事啊，就是保湿。你还想拿它干啥？然后呢，就是秉承了日本人一贯的这个严谨的概念，所以呢，每个剂型也都分2种，一个是 L， 一个是 M。这难道不是为了多赚我们的钱，就显得比较复杂吗？它稍微有些区别。你像这个肌原水，那么 M 呢就是这个滋润型嘛 ，L 是清爽型。清爽型里面是有大量乙醇的，它保湿呢靠着什么呢？一个是海藻提取物，还有水母，还有水母，还有点什么生物糖胶，还放点氨基酸什么的，甘草酸2钾。你看这不是典型的日本人的配方。对，滋润型这里面没有酒精，然后呢，大家这干皮是可以用的，它也不致痘，也没有香精香料，其实相对来说比较安全。其实个人觉得还不错。然后像保湿液也是2个，清爽的里面是有乙醇的，滋润的里面是没有的。好处呢都是没有酒精，它这挺好的。其实这个系列最好就不致痘。OK， 真的是。用的人也挺多的。对，然后呢，也就是甘草酸2钾，再给你怼点什么水母，然后来点氨基酸，没了。洁面呢，就是一个皂基洁面。OK 啊，用完以后大家干皮、敏皮不要用啊。对，油皮用的一个东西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整个系列更适合就是清油、清干。你哪怕稍微有点敏，然后像这个和汗净痘也是官方。和汗。你咱之前不说了好多回吗？洁面是个皂基洁面啊，也是大量水洗。然后呢，这个系列也有像这个肌原水，也是分2个剂型，它都有2个剂型啊。因为既然这个系列是给痘肌用的，那么基本上都是油皮，所以说你像肌原水里头它都是乙醇，不致痘，这个是比较好的，也没有什么刺激成分。干皮咱就出门又软，别考虑它了。这个植物用的是什么呢？其实跟我们常见日系是一毛一样的，川乌子、甘草酸2钾、紫草根，就这几个东西，就是这些东西，再放一丢丢。这个然后像保湿液呢，它也是分2个型，然后呢，这个清爽型的是有乙醇的，2个都不致痘，然后用的主功效成分跟那个一样的，只不过多加了一些银耳啊，就稍微润一点。然后这个精华液跟大家说，我个人不太推，它里面放了很多硫磺。就是大家知道硫磺皂就是硫磺这个东西，你偶尔使使，它对一些痘的痤疮什么的，它是有这种有点作用，有点就是抗脂液的效果，但是你用多了就是脱皮干燥各种事儿，所以说我个人不建议在这种停留型的东西里面。你真是那种特耐受的。对，你像我们平常都老跟大家说别使什么硫磺皂，它仍然阻止不了一些男生想要使用它的小手。对，没错，就它吧，它确实是我估计大家刚使的时候对自己脸会有一些比较明确的感受，因为它里面还会放一点膨润土啊什么的，就是刷就干了。对，还有像这个氢氧化铝、氧化锌都是收敛的。就是它功效真的很强，然后呢，再说有一个美白系列叫心肌美白啊，这个也用。对它呢，你像也是几个简单的产品，像精华液呢放的是一个微细衍生物为主的一个东西，里面有乙醇，所以说也是相对来说更适合油。好处呢也是没有致痘，也没有什么刺激的东西。年轻的油皮可以试一试。然后呢，还给你怼了一点植物活性成分和这个水解酵母的一些提取物，所以说呢。就是大家可以试一试啊，肌原水呢也是分2种，好吧，就是都是有乙醇的，都有乙醇。对，然后呢放的也是微细衍生物。那么它就是一个典型的日系的美白产品。哎，对，然后这个洁面跟大家说，也就是个皂基洁面，还是个皂基洁面。对，一个治痘的皂基洁面，也是给油皮用的。你像这个
对你像这个保湿液，同系列保湿液也是 LM 2个剂型，就清爽里面有乙醇，那个滋润里面是没有乙醇的，还是这么分的。对它，但是它的 VC 衍生物就换了。刚才上面说的 VC 衍生物，它用的是那个乙基抗坏血酸这个东西，然后到这个后头来呢，它就变成 AA2G 了。好处就是呢，反正因为它也不是痘。OK， 然后像这个晚安面膜呢，也用的是 AA2G， 但是呢，这个刺激的防腐剂就多一些。好在呢，它这个面膜，我跟大家说就别晚安了，你们就用就洗一下就完了，也不知痘啊。像卸妆用的人都挺多的，跟大家说它的卸妆能力都比较弱。对，因为很温和，卸卸日常那些防晒什么的。对，然后有致痘的风险，大家也是无含大量水洗。OK， 你像传统的像卸妆都爱用矿物油什么的，它既然他们家叫无油。所以说它用的像都是这种双丙甘醇这种东西啊，替代那些油脂类的东西。所以说主要好在这儿。然后呢，洁面它有几个东西，你像有个绅士洁面给男孩用的，就是皂基洁面啊，也大量水洗，耐受皮，男孩可以用啊。然后还有2个去角质的东西，一个就是他家那个洁颜粉，就是成净洁颜粉，那个用的多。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就是它里面放了像玉米淀粉这种作为摩擦剂，还有这种微晶纤维啊，来做这种吸附什么的。里面呢还有一点点类果酸的东西，还有蛋白酶。那听起来清洁能力应该蛮强。对，然后里面有比较多的乙醇什么的，所以说也是给油皮来做一些对去角质的一个东西。而且我觉得这种有点这种刚烈的多脱成分的，你最好也别每天用了，隔个1个礼拜用了几次，晚上用。然后这个毛孔净化紧致凝胶呢，其实它主要是靠成膜剂，就是没有什么用，就是让你的毛孔抚平了。对，你像他们家这个面膜，因为像这种碳酸泡的面膜也用人挺多的，其实我个人不推啊，因为没什么用，然后呢还挺刺激的，就是因为它都有刺激的推进剂，所以说不然它没有对，不太建议。然后有个海洋矿泥，然后就是高岭土和海淤泥，然后放点清洁剂，放点植物什么的。听起来清洁力还可以，清洁力还凑合，然后也不致痘，也没有酒精。我个人觉得用这个这倒是遗珠。他们家还有一个片状的面膜，叫这个透润精华，这也多，里面放2类酵母，哎，兄弟们，哎，我觉得可以试试，哎。有乙醇吗？没有酒精，也不致痘。有香精吗？没有啊。那还是不错的。你看里面还放点水解酵母，还有蜂王浆。哇，这个产品是不是还有点水解胶原？我其实觉得，哎，小朋友们可以买这个片状面膜试试。应该也不贵。防晒呢，其实主要就是几个，像脸一个就是清爽的，一个滋润的，都是物理防晒。哦，都物理防晒。哎，他家是物理防晒。然后呢，像这个清爽呢，乙醇搁的少。滋润的那个呢是没有乙醇的 ，OK 啊，大家用完以后就是注意一下卸妆。但是滋润那个敏感肌也能试试，反正也是个就是。但是他们家的防晒霜的防晒能力是比较弱的，就通勤防晒。哎，对，而且大家注意一下，因为这个它2个里头防腐剂用的比较刺激，那敏感肌还是敏感肌咱们尽量不要用。而且一旦放化学防那个物理防晒的东西，它都泛白。没错。然后大家要注意，它家高倍数的是用在身体的，就是那个动感抗阳那个东西，它是身体防晒。我可看到不少人往脸上敷。对，跟大家说它就是往身上敷吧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因为乙醇含量比较多，倍数稍微高点，是物理加化学防晒啊，所以大概齐的，它其实全系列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它其实还是一些相对比较基础的产品。我也不太能理解为什么那么多小朋友愿意买，所以我也不想从我的礼物里面从这个产品线里挑给大家。因为其实日系这几年你会发现，就这种的其实挺多的，而且其实在中国卖的都挺好。其实我觉得是奥尔滨、奥密斯，我之前都分不清楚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都不用。它俩还是有比较明显区别的。我都不用，因为奥密斯它毕竟妥妥是一个真的是小朋友设计的，25岁以下。说白了，奥尔滨这种也是给油皮用的，我也不用。为什么奥尔滨乱入了？不知道，好吧。所以说整系列妮娜今天就给大家扒到这儿啊。妮娜放血送什么？我得想想这个事儿，但是肯定给大家送点好东西。一个惊喜的小礼物。好，谢谢大家。